这小有点冷。这个先等一下，他先来的。灯泡不亮啊。这是啥？这是干你的灯光？咋说不亮？不亮。这是你自己来改装的呀？他给你弄个去。弄个去。电池的事儿，一开都要乘2.6了啊。这再换个电池，给你改个充电口。你这个充电的也不管了，再给你改那种跟手机通用的那种。打得动了，再给他一刀。打的多了吧？不多，这400瓦的，我这带不动了。好好的呀，打的多了。它一热它就停了。微量。电池了这。你这花点100。拿1块钱。这个1块，你这是为什么不问？拿1块钱是吧？来，改香牛的政府。这个先买个，就这。行，那也正常啊。我测了。我用我的测试的卡给你试一下，看是哪个问题。卡的内容的事儿。再买的。收音机没毛病。没电了。没有了，电破电了啊。那你这个板漏电，里头没电了，显示也不漏电，你回家充电嘛。这咋着嘞？看有啥问题吗？我买了新电机。这不是助听器啊？啊，别看有啥问题吗？你这一试，它就要开机多了呗？小明啊，我不知咋用啊，这东西。这你自己拆了吧？啊，你拆吧。你是不是把这里头线弄断了？你看这都漏个线头。你看吧。你自己说你弄断那么多了？哎，给我绕那么大的弯干啥嘞？你不说清楚的话，我没法给你修，你知不知道？线头这搁外边搁着嘞，你看管用不管用？这线小的很，一碰都掉。给你试试看，广播。啊，我这要照片吗？不要钱，那走吧。这个得贴号，排着队嘞。那边关了吧？我那样门不冷，我关那门。这边全叫走了。哎，歌都关了，待会儿切来一开。好了，好，谢谢啊。你这个咋着？这个？你把这个点可能换，这点换一点。要这个就这些毛病。这些毛病。我再看一样。你这里电器放的5花八门的电池，啥色儿的都有。买旧的就没打过去。3.9，这个电器不管了。电压不一样了，这个电压高，这个电压。这还要不然？这个都不拆了，它这个型号它不一样啊。过了一个。那不要把你卡盘了，不要扔那点吧，到时候拆没这儿。我要。对。没啥对位置。大点，能调大小。你原来这个是大小声音不管了。它这个它咋着不耐用还是咋着？看那电池。电梯里头没电。
我先给他搁那里，等他来了再说。你这光咋着？不通电了，也有些。我知道，我跟你说，这个东西没必要去修，它里头只是一个热的块，能通电的话，不是能通电，它只是一个热的块东西。你这个是这个开关的事儿，它接触不去了。一个开关你来这样一拧，它能搁那两一拨，把它几个这个弹出来。现在是弹不出它了，这是。那你这咋给你弄啊？要把这两根线接一块儿，接一块儿，但是不敢转呢，一直烧啊，不管。我跟你说，这个东西最好是别用，漏电。这东西不安全，最好别用。你这用着，你这个洗了手这面里头开始直接都冒烟都烧了。你看它里头啥安全保护都没得，待会儿给你接一块儿了，它都不保护了，它给我一直烧一直烧。它能连接就我给你连接上了不安全，连接上它不保护了。电上面的还是安全第一。这个咋了？有点不香，它装电了。没卡。双卡都管用啊！你看开关这亮，里头没电。眼睛不完了。给你换个电池，给你改一下吧都。换电池的吧，就看它这个功率是多大，15万，给它加个保护板带。好了，这个该这个了。这个好了，这个是你的是吧？充电不用不管用了，你看那个响。电池不管了，电池不管换电器。怪不得你这个电池它记得回来漏电，首先它才能开机，能开机才关。不管呢，开关关不了了都不管。不管系统不会。这个电热它一直都卡在这儿了，它都不动了。线路板消了呗。线路板它短路，它不短路的话，一般这个电池它不会让它饿死。这个咋说回事？这是不充电。来吧，拿过来吧。这不动。把那个接进来，这个也快掉了吧？好了，你看充电不充电吗？我这不管事，接瓦数大，带不动，两一插完了都跳着了。好。好了呀，线带着没？没有，这是新鲜。好了呀。好了呀，回家再试试。你再把这个打开。这个是定时的是吧？这个对这个才是对的了。来将是定时的，你要不想定时了，你再给它来将扭到这个位置才对了。回家试试。好嘞。千山电瓶，家里里头放了些锂电器，这个都是加这个配重的，就2根电池。你都没多少东西，就这俩电池。灯泡坏了。那它的开关灯泡坏了，它这个也不管用。我这俩一插充电了，一充光板都灭了，这东西没人灭。用错充电器了。这个充电器插错了。这都不亮。不亮。只能换灯泡跟那个板。这看你充电器，这2个标签都没用，这个白用。
这俩都不管用，你记得12伏的都管用了，那一充一压都爆了，这个也不管。那就啥都不管呐？不管，这个跟手机充的是一样的，5伏的，你要再用的话还是会。那这个点写的15是啥意思？它有可能是型号，站在这15把我弄迷糊了。你这个待会儿给你配个线就管了，给你配个线，你回家用你那个手机上的充电器都管，那玩意儿你都不会用错充电器了。这个还搁里头加重。这个换电池，换的。一节，这个是假的。不想电了，那个充电了我也搬了。充电器也搬了。啊，假。回家用你那手机充头管。试一下。知道了。给你配个线。这个咋着了？完了。这个不管了，加点12块了，这个一块都不管修了。那个21修不能修啊，修到了，都修到了。修到了我不是等。这个修完再走，这个不管，这个一装上。都生锈了的，那我感觉加12块了。两趟没生锈了点。光接触不了，加12也没回应该。